基本上我觉得这一件呢很好看，而且我刚看到这个牌子哦，小嘎，但是呢质感很好，单穿很好，气质也很好哈。好，那你为什么要加这一件呢？我猜猜看，是不是要遮手臂啊？还有什么？会冷，就是还有会冷啊，还有那你穿泳装怎么办啊？好，时尚没有在管你冷跟热啦，对不对？漂亮太重要，对不对？那问题是，我认为呢这一件呢好看，这一件呢单独也不错，但是这两个是不同的呢，对不对？你看，刚才都有讲，是不是？这是另外，这是两个是不同的，这不是。有时候混搭是可以混搭在一起，那有些混搭是很勉强哈。这个我觉得它单独穿就好。如果你真的要有外套，它也是应该要像一个短的一个小背心，或者你就加一个腰带就好，或者是项链饰品。来，我们看看别人有没有项链饰品。我们先借一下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来试试看哦。这谁？这是11号的，借他一下没关系哈。借混搭一下哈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假设你看哦，来帮我拿这件衣服，简单的、雅雅的，这样就好啦，对不对？简单的、雅雅就好哈。那如果今天还要再华丽一点点的，来，我比你身上，有没有？哎，这件 Uniqlo 的呢，所以一加上这件怎么样？变 Mesmera 哎，好不好？有没有变 BCBG 舞哦？就是，所以你看这个完全，那如果跟这个的话是完全没有关系，但是呢，这个呢却可以有另外的搭配哦。比方讲，好了，我们来看看，今天也没有人可以好。比方讲，如果今天真的要穿来这个，有没有一个衣架借我一下？拿一个空衣架，快点借我一下，谢谢。哎，这视频会还你了哦，好，只是来借一下，来，好。比方讲，我现在加这个，这里，然后呢，这本身后面就有腰带，所以它可能可以让你有一点点腰身之外，对，没关系，先大概做一个假动作就好，好，来，我要参加晚宴了，来不及了，从包包里面就拿出这个，配7分裤啊。也可以啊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就变成华丽了？那头发本来是那个用鲨鱼夹的，赶快放下来，甩一甩少用鲨鱼夹，拜托浴室可以用阳台可以用，不要走到外面好，配件是不是很厉害？对。配件很厉害，所以呢，在一些一般的衣服里面，它会发挥不同的作用。好，如果你觉得太大，小小巧巧也可以。或2条混搭也可以，安利也塞一塞不如你就跟他买这饰品，可能会比较适合。掌声给他好不好？谢谢，好，谢谢。我们谢谢3号，谢谢，很漂亮给他，拿下去，还是你要拍卖也可以好，你还有吗？还有这2件好了，我们再多一点时间给他好不好？好，接下来这件也是，你能告诉我这是？这是 party。这件还蛮好看的。它很特别，因为我的下半身比较胖，这样稍微可以看着。麦克风。我就想要利用它的这里蓬松度，它这里的剪裁，它自己会有点蓬起来。就是做一个好像让你的腰身可以收进去，然后可以蓬起来，这是一个聪明的方法。然后脚看起来细，然后手也细这样。好，那这个的话你是什么时候要穿呢？这个的话，朋友生日，对，不会到夜之类的。好，不会到晚上，对不对？因为这衣服看起来怎么样？5点以前，然后这种也很适合是棚，你看5点后要睡啊，5点以前的适合那个棚外有没有一些的那个这个活动户外的下午茶好，我们来看，这样就是小公主海洋系的小公主一样。再加一点东西但是呢，这我就不建议它那么多这种钻了，你就稍微一点点就好了。再加一个饰品然后呢，一样你的包包如果做配合一下，它就可以稍微可以拖到6、7点了。可以拖到6、7点。为什么？因为就比较有夜晚的风，但是这还是不适合室内
撑不住哦，这种还是属于一种稍微户外的这种，所以你可以下午茶啊，到之后我要参加一个活动啊，稍微户外的什么夏夜派对，好，赶快就视频加上去就可以。你视频好好用哎哈，千万不要那个。好，同样的，那这件呢？休闲风，那它麦克风哈。休闲风，那它就是简单的上剪裁。好，因为一个牛仔裤。对，那这牛仔裤的它是。屁股穿起来比较翘、圆润，线条好。对，他其实很了解自己的身材，他都知道说怎么把圆润、稍微那个肉的地方呢，去把它转换哈，一样哦，我这一样对不对？休闲，好，去淡水玩了，好，之后晚上一样，我要参加 party 了，好。真的很好用，安达不然呢？人生有空不就 party 没？有没有？你可以绑一个结。这个高跟鞋，黑银亮色高跟鞋，哦，你本来是穿球鞋嘛，帆布鞋，然后差不多的赶快收起来，放到大包包里面，换高跟鞋，这样穿饰品，哎，就那么简单哎，你就变成一个随性的那个什么知性的晚宴女人了。所以千万不要再鄙视说啊，我 party 一定要怎么样，赶快回家，然后再买一个那个礼服，这你看是不是？哎，如果你有这样的裙子配，也很好看，是不是？是不是马上就是不一样了啊？我这个配衬衫本来是很个性帅气，我再配上这个裙子，哎，整个你在不管是夏夜派对还是什么的时候，会让你就很提升这个时尚的感觉。记住，饰品的大小呢，它会跟你在尊重这个 party 的大小都有关系。这就怎么样，小小巧巧雅雅的啊，那这个呢就比较华丽而盛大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谢谢你。还有了吗？没有了啊。好，谢谢，掌声。好，来，谢谢三。